九点啊，我是早起的好学生。到了，然后我们打开来看看。好，甘霖老师运气有够不好，花了50块。是个，他剩100。哦 ，Jordan Air Jordan 的吊饰，很普通。我以为是一双鞋子，结果只是一个平面的吊饰。哦，普通，啊、哦，普通，八。健身小小兵，对，健身，对，那屁股好像可以放什么东西的，对，健身小小兵 ，get on， 哦，哎，它颜色不一样，它是这个。它是一个黑，而且它还有副小猫。那这个下面有一只小猫，超屌。外壳不是也是这样？有吗？哦，翻。好 ，OK。大家早安，今天是，我看一下，2月3号星期天的早上8:20。哎，小白。哎，然后今天就是浩浩他。好像接了 GoCoro 的业配吧，他还要环岛，然后他说9点在高雄左营区博爱三路的180号是，高雄的大鲁阁。那现在过去差不多，我们有40分钟的时间。那早上比较不塞，我觉得他会提早到。OK， 那我们等一下在那边见。See you guys later。冲到这里，真的假的？干，太扯了吧！哈哈，完全拍不到。Hey guys， 哎，见坏消息就是，这个 GoPro 的它的底断掉了，这是它的脚架，重点是 Hero Plus LCD 是跟
这个壳做连着的。I'll try to figure out how to fix this. And this is the end of the vlog. Week 5. That's it. So bad. And we'll try to figure out the question. The problem. That's it.